好，那现在去西边喽。哒啦哒哒哒哒哒哒啦哒哒哒哒。我刚刚没事对狗攻击呀、啊？跟狗有仇吗？哦，还要看市长哦。哦，要先找市长才继续走。我觉得啾啾会吧，啾啾应该很快就会了。北斗都来了，啾啾没道理没有吧？因为我很喜欢跳水吗？可恶，我觉得这个好像很那个的感觉。没事，走。市长在哪来的？我忘了。哎，然后市长在哪一家来的？看，他说如果我们钥匙就可以开门了，哇靠，这不讲跟废话一样。桃花市长到底在哪里来着？不会在这边最左边吧？
狗日三部会吧，我前面都有看啊，应该是会吧。哎，靠腰，这不是市长家吗？为什么还有陷阱？对啊，这要变猴子去抓吧。我觉得我被市长整了。哎！行了，我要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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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！哎妈，死就死吧，把我盖我存档。看，我去找个市长。不是，那市长到底怎么住在这里的？看，我都很怀疑。然后这游戏不还不能补血吗？灯塔还不能住，不是啊，他妈的市长，市长是怎么回家的？很容易抖一下就摔死了。妈，这市长跟个猴子吧？看到了，在。差不多。哎，靠腰，我直接从这里跳就好了。干，我刚才跳三角的。啊！哦，那要这样跳，好吧？哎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哎呦我的妈呀！哎，
哦，所以我直接从这边跳就行了吗？哦，下面还有一个是不是？干嘛了？这市长到底有什么毛病没有啊？哎，啊，吓死我！哦，终于到了！啊，我来到个市长家，快起哄笑了！看市长，这真是你家吗？看，原来是有传点哦！起床啊，废物！其他老婆，我应该买都不会买吧？你觉得？如果说其他老婆，怎么可能会玩呢？大红，你怎么会问这么愚蠢的问题呢？好了，我怕你还在生气吧，我这样把它丢到那边下去。不要说吉他老婆了，只要今天主角不是个骚那个骚舞娘，我就铁定不会玩了，好吗？是什么 ？D to Scuttle Town。哦，有人要他卖掉这个城镇，他拒绝了。但是现在看起来他的那个提议还不错。看，这不是少不少的问题呀、啊。但是最后我决定还是卖给他。看这个根本出卖城镇的家伙。还要把城镇卖给别人了。Find the ammo bar， 我要找到 ammo bar 给他这个地的。怎么知道是市长？我现在把游戏砍了。啊，我要去看那个三颗卷的可以干嘛。然后话说，城镇中心居然没有传点。我一向都是忠于自我的，好吗？可是我觉得语音还是少了一点，多的语音会更好。去买那个350的东西，看到底是干嘛的？看不太懂哎 ，Repair split ends for faster whipping， 就是打人会变。